花豹竟然在河边捉住了小河马，属实是难得一见啊！这是一只花豹偷袭小河马，被河马妈妈发现了，然后直接吓得撒腿就跑。但花豹怎么会死心呢？肯定是不会轻易放弃的。但是这一只花豹就厉害了，它竟然在河边捉住了落单的小河马，从未见过这样的画面。小河马实在太倒霉了，在河边玩耍却成为了花豹的猎物，只能说河边很危险，玩耍需谨慎呢。